无锡的老骐达啊，那感谢无锡的同行啊，吃肉的时候还给小张留碗汤啊，底盘件全换了啊，这个托架、避震都换了，异响依然存在啊，老铁没办法来到苏州啊，让我给他搞定的，看到吗？就是这个胶套坏了啊，不过还是要感谢同行啊，没有赶尽杀绝啊。吃完肉给小张还留碗汤啊，把这个用我这个专用工具把这个胶套给换掉，这个异响就可以消失。那同时这个车啊开的过程中车子还晃动啊，据我分析这个应该是跟这个胶套烂了是有关系的啊。这款车的话这个元宝梁胶套爱坏，特别是右边的容易坏啊。那我们看一看，给它换一换啊，这套专用工具拆一拆装一装就可以了，就2个胶套换一换就可以了啊。这个东西拿出来，这个胶套看到吧，已经烂了啊，换掉问题就可以解决。关注小张，修车不慌。